想一想，酸碱度计要如何校正使用呢？让我们一起来一探究竟吧。做实验安全第一，记得实验衣跟护目镜哦。今天我们要使用 pH meter 测量不同浓度醋酸的酸碱值。这是一台 pH meter， 有显示界面、玻璃电极，还有 pH 值7和4的缓冲溶液作为校正用。校正时按下 Mode 按钮，校正是使用两个点校正，分别是 pH 7和 4， 第一个点是 pH 7。玻璃电极每次使用前都要用去离子水清洗过，将玻璃电极伸进 pH 7的缓冲液中，轻轻摇晃一下再静置，液体务必要淹没整个玻璃电极。这样第一个点就校正完成了。第二个点是 pH 等于4的，我们将电极清洗后插入 pH 等于4的缓冲液中，开始进行测量，对应到 pH 等于4。还可以再找第三个点 pH 等于10的校正，但是因为一般商品包装都只有给两罐缓冲液，我们就用这两个点就可以了。我们来稀释醋酸，从 1M 开始稀释。吸取1毫升，注入9毫升的水，一次稀释10倍，再以同样的方式继续往下稀释到 0.0001m。右上角是 pH meter 的读数，将玻璃电极插入后，测的 1M 醋酸 pH 值为 2.33， 再用去离子水冲洗电极，将玻璃电极插入 0.1m 的醋酸中，数值稳定在 2.9 左右。下一个是 0.01m。再来是 0.001m， 仔细观察可以发现，尚未完全插入时，数字显示为负，
因为玻璃电极量的是电压，测量时务必要完整的将电极球端没入水中。最后是 0.0001 m。在今天的实验当中，我们测量了不同浓度醋酸的 pH 值，结果如表。醋酸每稀释10倍， pH 值上升量约 0.5， 这代表什么意义呢？如果是一个能够完全解离的强酸，酸的浓度就会等于氢离子的浓度。当酸稀释10倍，氢离子浓度就会稀释10倍， pH 值会上升1左右。但醋酸是弱酸，只有少部分的氢离子会解离，水溶液中的氢离子浓度并不是酸的浓度。当弱酸的浓度越大时，酸的解离度会越小，反之浓度越小，解离度会越大。因此将酸稀释时，虽然酸被稀释了10倍，但是因为解离度上升的缘故，我们观察到的氢离子浓度不会下降到10倍，一般情况下会下降约根号10倍，也就是 pH 值上升约 0.5。 一开始的想一想，酸碱度计要如何校正使用呢？在今天的课程中，我们为大家示范了酸碱度计的两点校正，使用 pH 值7与4的两种缓冲液进行校正。在今天的课程中，我们学到了如何校正 pH meter， 以及如何测量水溶液的 pH 值，并探讨弱酸在不同浓度下的解离情形。关于绿色化学的部分，本实验符合防废、简洁、低毒的原则。所使用药品到 GHS 网站查询 LD50 与 LC50 如下。最后感谢制作团队完成这支影片，我们下次见。氢氦锂铍硼碳氮氧氟氖钠镁铝锌磷铀氯氩钾钙抗钛反铬锰铁钴镍铜锌镓锗砷锡溴铬氯铯乙锆铃木桃硫喇叭英镉英烯 TD 碘酰色贝莱锡铂铝铂山油镓特地氟二硫一硫哈氮钨氖二铍铂基汞铊铅铍钴二氡钒磷二铜钴铀氖钴镁聚贝卡艾菲锰铬铑铝铬锡铂黑麦达伦铬铝氟铂铝铅铨哦耶耶耶。